啥叫小事儿？你敢不敢说？你三顿有这么重要吗？问你有那么重要吗？你每次都以为你送我花，你我就能好，是不是？咱俩矛盾从来没有解决过。我要真不想跟你过了，我早不去了，好吗？5年前我也是这样呀，你咋现在就受不了了？接受走进婚姻，共同度过5年，为何到头来却只剩下争吵和抱怨？他和他的婚姻是否真的已走到尽头，无可挽回？他都那样挽着你了，我还能怎么说？那是女的都能挽着你吗？你有几个媳妇儿？你闺蜜当时也在场啊，你咋不问问你清楚她呀？ 怀疑、猜忌、指责、控诉，究竟是柴米油盐的琐碎生活磨灭了爱情当初的炙热，还是不忠和背叛打破了郑重许下的婚姻誓言？一个人在屋里成天流泪。你说你看着我心烦，我只能走了呀。我说心烦你就走。你这抱着这个伤痛过一辈子，你能过得去吗？你不得往前看。伤心无奈，母亲到处家庭破裂真相。 究竟是怎样的伤痛让原本一对彼此恩爱的夫妻互相指责、怒目相对？你有没有想过，可能是自己的沟通方式有问题？你只做了第一步，言语，但第二步的行动你什么都没有做。笑是治疗哭最好的办法，哭只能加重伤痛。调解团队耐心劝解，丈夫现场真情表白，最终这段相伴5年的感情能否挽回？夫妻二人又将作何选择？我敢说，我每一天。 昨天节目当中，我们说到，琳琳怀疑丈夫和女同事关系暧昧，为此夫妻俩不止一次发生过争吵。这一次，琳琳甚至直接回了娘家，半个多月都不曾露面。此封虽然一再声明她只是单纯的欣赏女同事的工作能力，但在面对调解嘉宾质疑时，她的回答却有些闪烁。面对这种情况，琳琳是否会选择继续婚姻？母亲的出现又会把调解推向怎样的局面？夫妻之间真正的问题究竟是什么？ 嘉宾团队的分析和建议能否帮助他们打开心结？你还要坚持吗？在琳琳的眼中，丈夫没有底线；在子枫的眼中，妻子无理取闹。我们似乎忘了一个人，这个人是今天能够让这两位坐在一拍即合的最重要的人物，就是琳琳的母亲。今天琳琳母亲在现场的，一直在那坐着，我看着她的。 妈妈对于今天的女婿和对于自己的女儿到底会有怎样的审视？我们有请妈妈上来吧。来，有请。我一开始以为你，我真没有想到你是这样的人。来，林女士，你坐，你坐。很多事情确实跟自己想象的不一样。都听到了，跟你想象不一样吧？对。一开始我以为啊，是我闺女作出来的事儿，一直劝她俩好好过日子，我也给她打过电话。 啊，也在私下里也劝我闺女好好过，是吧？年轻人都是磨合期，慢慢磨合。没想到，子枫，你真的有女人，我闺女为你付出了多少？琳琳这个事儿，琳琳不知道，没有跟你说过关于丽丽这个人的事儿。没有，以前从来没有说过这事儿。那你今天第一次听到女婿刚才这个状态，你感觉呢？这个问题很残酷。 我为我闺女不值啊！我为我闺女委屈啊！我一直认为是我闺女作，一直认为我把她惯坏了。谁知道现在，他俩之间的事儿不是那么简单。琳琳，为啥你不给妈妈说呢？不太想让他们太担心，然后我本来想着我们两个之间可以解决这个事情，就不想再让家长再介入，再多一个人。 你就希望他给一个态度，就一句话的事儿，但他始终没给，所以你没有办法把这件事情告诉给妈妈，因为他太小了。可是就这么小的一个态度的转变，你对面的这个男人他就不给到你，他就不给到你。我给我女婿打个电话，想着这也不能就看着这个家散了，是吧？这我这女婿直接跟我说：“妈，你别管我们的事儿了，这一段时间挺忙的，哎，我们俩的事儿以后再说吧。”他是不是也经常来家里面，来过几回？ 以前还来，最近就来的少了吧？来的少了。对。刚才说的看电影那个事儿，确实也是去家里去叫我。对。所以说他态度，他有行动，只是行动缺少了态度。对。或者说态度也很多，只是没有用到点儿上。
一开始我不知道有这么多背后的这些事儿。哎呀，我一直在劝他俩好好过日子，是吧？现在没想到他俩现在闹成这个样子了，我心里也挺难受的。这我们一直都是老两口吧，想撮合他俩，这说了半天了也没什么办法了，所以才叫他俩来这块儿啊，把这话说开了，不就完了，嗯，是吧？今天说开了吗？谁知道结果是这样，就更严重了，这背后的故事就更多了，我都是没有想到的事儿。你感觉今天说开了吗？更严重了。更严重了。对，这半年啊，我闺女受的委屈，他俩都不好说，可能。这我做母亲的，我得说说这事儿。什么事儿？还有除了这个丽丽之外的什么事儿？去年10月份，我闺女怀孕了。这两家吧都挺高兴的。这我闺女呢，也在网上啊看着这些小孩的衣服啦、玩具啦，还有什么儿童用品啦。这闺女和女婿吧，他俩呢，也成天想着怎么给孩子起个名字，是吧？大家都挺好的。我闺女怀孕的时候啊，也是想吃这个，想吃那个。我这女婿吧，对他一开始也挺好的，我看着他们俩也挺幸福的，去再远的地方再玩，我这女婿都给我闺女买回来，那水果洗好了，给他搁到跟前叫他吃。这平常我闺女啊，下班都去我家吃饭，这我这女婿吧，有时候加个班，有时候有个小活了，回去晚了，也都去我家把我闺女接走回他家。两家离得不远啊。对，这关系挺好的。我一直认为我闺女啊找到了一个好的归宿。这闺女吧，我也是惯着长大的，想着这有一个人能心疼她，哎，这我心里也放心了。没想到呢，我闺女怀孕呢5个月了。这常规检查去医院，到那块检查的时候，大夫说那小孩的胎心没有了，就是胎停了，这需要做人流。哎呀，我们大家都很难受，但是没有办法啊。他俩的矛盾啊也就从那会儿开始了。孩子没了。对。后来呢？后来我闺女啊时不常的都回我们家住，这女婿有时候来有时候不来，慢慢最近呢也就冷了。但是有的时候我问我闺女啊，她也不好说，也不跟我沟通。哎，时不时的也在屋里头哈，也难受。这我做母亲的吧，我也没法问她，我也没法说他，只是劝他们啊，对，理解一下我这女婿，是吧？他工作也挺忙的，多理解理解。一直在劝他，私下里也说他。谁知道今天子枫你今天说的这些事儿啊，我真是有点生气了，真生气了。李女士，你感觉今天的子枫是半年之前的子枫吗？变了，真变了。半年前不是这样的。不是这样，以前他对我闺女可好了。最早的时候上大学的时候，他们出去旅游吃喝玩，这都是子枫去查查路线呀，什么做做攻略呀，带着我闺女去出去玩啊，我闺女可开心了。那会儿我心里头呀也挺欣慰的，我疼她一辈子了，是吧？我自己的孩子，这有个人能跟我一样的疼她，这我也就放心了。所以能感觉到可能对于这小两口来说，就是因为这个事儿把他们给打击到了。对，两个人失去了一种沟通的桥梁和沟通的方式。对，现在吧他们俩都僵到这儿了。这个不是他们的错，这孩子没了跟他们有关系吗？是因为他们当时不小心做了一些什么行为或者怎么样让孩子？没有，就忽然这个孩子就没了。这我闺女吧也没有什么心理准备，也可能是就这一件事儿给他叫他
心里猛一下接受不了。这件事我相信您可能跟女儿聊过很多回，对，但是不一定她会告诉你内心真实的想法，或者说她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内心到底是什么样的状态。您跟女婿估计更没聊过这事儿吧？没有，没法，这是没法聊，嗯，只能劝我自己的闺女。您怎么就发现，在那之后他们发生变化了？是出现了一些矛盾，还是怎么样？因为在我看来，当一个家庭遇到大事了以后，如果真能处理得好，两个人的感情会更深的呀。您感受到了他们在哪些细节上处理没到位吗？他们俩现在啊，就更深的事儿吧，他也不跟我说。我只是看见我闺女啊一个人在屋里成天流泪，慢慢的就情绪低落下来了。我跟她说什么她只是点头，她也不跟我沟通。我先问到你，李女士，那应该算是您外孙了， 对吧？对，她的突然间离去，这坎您过去了没？我肯定心疼我闺女啊，我闺女的什么情绪什么样的，那我肯定她难受我也跟着难受。所以其实您也没过去，对，过不去，是个人都过不去，人非圣贤啊，人心都是肉长的，自己的这是咱们的第一个家里的孩子突然间没了五六个月，我的天哪，那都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做得做引产了，突然间没了，这事过不去，但是我们得正视它，对吗？琳琳啊，在妈妈的嘴里面半年这是一个节点，在半年前你们俩是问题没有这么多，我依稀好像还记得在刚才我们在沟通的时候，好像琳琳也说到了半年这个节点，也说到了你变了，所以我猜想这件事情对于你们俩是有很深的心结在里面的。琳琳在那个时候除了失去孩子的这个痛之外，你感受到了你丈夫有什么做的不对的地方吗？或者有哪些需要你在今天他成了一个心结你解不开吗？我当时小产完之后他从来没有陪过我，他每天也是该忙忙，然后晚上不回家。你没陪过他吗？陪过呀，咋没陪过？你当时坐月的时候，那是我还怀孕的时候，流产的时候你在哪？当时公司有事儿，我是不是忙完之后立马回来陪你了？你说你喜欢吃酸的，喜欢吃甜的，我都记得呢。忙完之后立马买回来给你，而且当时出现这个事的时候，他不是一直在房间里，是情绪一直低落嘛，嗯，然后就拉着他想出去散散步，散散心，拉他去公园走的路。结果看到别人的孩子，他立马就受不了了，他就发疯了一样哭着往家里面跑。你看到那个场景，你都没有一点点反应吗？你自己的孩子呀！我能没反应吗？可是我是男人哎，我得先安慰你呀。你咋安慰我的？我得顾着你的情绪，我不能在大街上发疯吧？那你是不是晚上直接回公司睡了？啊？你是不是剩我一个人？是你看着说你要烦我呀，你说你看着我心烦，我只能走了呀。我说心烦你就走，别着急，咱们还原一下当时那个场景，在公园散步本来是好事，散着散着突然间看到别人家带着孩子。子枫，你还记不记当时你爱人是怎么了？他是个什么样态度？他看到孩子怎么了？他刚才看到别人的孩子，然后玩耍嬉戏打闹的，看着别人的老公抱着孩子，他 就是情绪有点不对劲而已。情绪是不对劲，但是你没，我是不是安慰你了？我是不是追着路上给你说他跑了是吧？他哭着往家里面跑，哭着往家里跑，然后呢？然后我就赶紧追上去，到家之后安慰他，他说不行，这个事就对他伤害太大了。但是他说我没感觉，我能没感觉吗？琳琳，子枫安慰你了吗？当时，前几天的时候安慰的就也不是很多。刚流产都没有怎么安慰。刚才咱们说那件事，公园里你突然间看到触景生情，你走了，你哭着离开了，嗯，他有追上你吗？没有。没有。你可能追了，但是
你连我那么虚弱你都追不上，你是真不想追啊？他有安慰你吗？就几句不疼不痒的话。不疼不痒的话。我也是个人呢，我心里也难受。我只知道我在难受的时候我想一个人静一静，而且这话也是你说的。所以说当时咱妈在家，我让咱妈陪你，你说不想这段时间，我说看你，你说你看见我烦，所以说我夜晚才去公司睡的。我第二天一大早我立马赶回来陪你。子枫表示，失去孩子之后，他一方面要陪伴情绪持续低落的妻子，另一方面还要顾及到工作，压力确实很大。而且由于妻子一直无法从痛苦的状态当中走出，时间久了他也有些累了，便不自觉地把重心放在了工作上，希望通过这样的方式逃避家庭问题所带来的焦虑。当时他买了婴儿床，各种小褥子，床垫，当时就买了在房间里堆着。他看到以后肯定触景生情。对，所以那天晚上我就背着他偷偷把这些东西都处理掉了。我想着日子要过的。那都是我亲手缝的，那婴儿床咱俩拼到凌晨一点，你都忘了？那你说扔都扔。那我能忘得了吗？但我不知道我有什么办法，我不扔。你能不能征求一下我的同意？我不知道我有什么办法。你不能每天都持续这样下去吧？我也希望你好。我一回家你就给他扔完了，我一看到那个场面，你要是你怎么想？所以我是个男人，我不能只考虑我自己的情绪，我得顾全你啊。琳琳，你丈夫把你们当时买的和亲手拼的婴儿床给处理掉了，对，把你亲手缝的小褥子被子也给处理掉了，没有经过你的同意。他就是说为了安慰我的情绪，他就是做点这些让我更难受的事情。你会觉得心里更空。对，唯一的寄托都没有了。那你不能一直就这样过一辈子呀，你一直抱着这个伤痛过一辈子，你能过得去吗？你一直看着这些东西对你有一点好处吗？你不得往前看，你得往前看呀。子枫，我想说一句哈，这琳琳的那个怀孕5个月了，是在她肚子里头，那孩子忽然没了，你也得叫她缓缓呀，也不能立马就变成原来的那个样子，对吧？啊，可能当时我太着急了，我真的是，我当时自己内心，我也真的受不了了，我也真的很难受。你难受在哪？所以我就想着法的，我说想办法把这件事赶紧给过去吧，翻过去吧，翻篇吧，咱一家人没什么过不去的。就对你来说不痛不痒，你想翻就翻。没有说我想翻就翻。那孩子在我肚子里又不是在你肚子里没的。那是我的亲骨肉吧。你身体上心灵上你受到的伤害能比我多多少？然后你妈天天在家里翻那些抖音啊视频什么，全是孩子。那我怎么想？你妈对我难道一点意见都没有？就因为这个孩子你都看不到吗？咱妈也心里难受啊，咱妈看到别人的孩子也是缓解一下心情。你去我妈家几次是不是待不下去，所以人才回娘家的？那我待不下去是因为什么？因为我妈对你不够好。你自己心里去想。我妈对你什么态度你不知道？我妈对你还不够好啊？你们就是看着那个孙子而已。那我流产的时候你妈什么态度？是你自己每天情绪都那么低落。我妈一个老人，我情绪应该很开心吗？我应该每天笑吗？我妈一个老人，然后你让我老公在公司里面还跟那个女人全天24小时伺候着你，每天这样那样。我是不是工作的有时候工作都没有上，请假，全天在家陪你，全段时间是不是这样？那你是不是应该陪我？我是应该陪你，但是老人应该全天24小时伺候着你吗？我没有让他们伺候着我呀，那现在不是在我妈家吗？你摆臭脸给我妈看，有必要吗？所以我妈觉得这件事也不好，就是说给我委婉的说，要不然让琳琳先回家吧。你妈就是受够我了，才让我回家的。你整天摆个臭脸。见谁都不说话，那我能开心吗？你站在我立场上，我能开心吗？都不开心啊。但你没必要对老人这样呀。最不开心的人应该是我，对吧？那你现在反倒来指责我，我不开心是错的，老人就应该开心。老人不开心就应该对的。我没说老人一定要开心啊，但是他是个老人啊，他自己的孙子，他没了他肯定难过呀，所以说他也需要一个情绪的缓和呀，所以他不顾自己的情绪缓和来安慰你。
你怎么？但是你每天，我还要安慰他，但是你每天还要，你每天还要摆个臭脸给他看，他应该的吗？我本来就不想去你妈那住。我们前面说了那么多，说到两个人的情绪，两个人的态度，原来船弯在了半年前，自己肚子里的孩子小产不在的这件事情。刚才我没有打断他们，他们两个人就这样轻声细语的小吵了几分钟的时间，他们所讲的这些内容和自己内心的情感的表述你听过没有？之前听过没有？从来没有。他们现在都僵到这儿了，也不沟通，闺女也不跟我说，在家就是自己一个人掉泪吧。琳琳，你有没有跟子枫像刚才这样去说过这些事情？刚才其实不算吵架，算是在表达自己内心，只不过是带着埋怨，带着怨气的，有没有跟他这样沟通过？没有。为什么不说呢？不想提及。他应该都懂，就是。他应该都懂，就像是你带我去看电影，你要给我去解释关于那个丽丽的问题，你也应该都懂。他也许真的都懂，但是他不愿意去说。我问到观察团的三位老师啊，家庭出现了一个大的变故，孩子没了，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三位觉得夫妻之间到底应该怎样去处理这些问题？丈夫所说的忘掉这一切，赶紧努力向前，生活是未来的，是这样对，还是像琳琳这样，我们怎么可能忘记过去？我们要一点一点的走出来，你这种态度就叫铁石心肠。不会，我觉得凡事不是一个绝对的答案，可能这件事情更多的伤害对女生，对琳琳可能是更大的，然后这个时候她会特别需要子枫的关爱，而不是用扔掉婴儿床这样简单粗暴的方式去解决。因为怀胎五个月每一天的变化，我相信作为一个母亲是最能够体会到这个新生命的降临的那种期待感。但是男生好像在失去这个孩子之后并没有给他一些呵护。他认为他给了，给的不够吧。他会认为他给的很够，是吗？子枫，没有，只是觉得，当一个孩子出生的时候，我的身上的责任就越来越就更大了。毕竟我们还年轻，我们要更快的走出来。你要更快走出来，更加去努力来迎接下一个新生命的诞生，对吗？对，这就是男人的想法。他刚刚提到说自己的婆婆对自己的态度有非常大的转变，你作为两个女人之间的最重要的那个纽带，为什么没有在妻子最脆弱的时候发挥你的作用，然后让她感觉到因为这个孩子没了，所以自己的婆婆对自己的态度一落千丈，本来就已经够难过了，然后现在只能躲到自己妈妈家里面啊，每天自己流泪，你觉得你做得够吗？就她每天都甩脸给我们看，然后我们每次给她送早饭的时候她也不吃，可能一到上午喊她中午吃个午饭，他就低头走出来吃两口就回房间了，说问什么也不答，说什么话也不理。他这样下去已经差快一个月了，有什么话总得说出来，这个问题才能解决吧，而不是这样啊。你有没有想过可能是自己的沟通方式有问题，或者说用一种更适合你们的方式去调和你们之间的问题？我觉得你可能真的没有思考。所以文慧觉得是站在女方的角度，你觉得男士过于太硬了。郑律师，你怎么看呢？给我的感觉还是作为一个过来人，我觉得男士不够爱女孩，不够爱。如果够爱的话，那就会有更多的关心，哪怕女孩她不愿意听你说，是吧？那你可以用其他的方式来关心他，甚至用时间来陪伴他，而不是觉得这样这个事儿赶紧翻篇过去进行下一个事儿。这也不是你进而和其他人亲近的理由，我觉得是这样。不够爱。段老师，首先我觉得在这个事情上
男女差别。男人永远没有办法感受到十月怀胎的温暖与痛苦。五个月的时候应该已经有胎动了，大概的就是他的一个小小的动作，妈妈都是能感受得到的。这是两颗心啊，是在共同成长的一个过程。所以当孩子失去的时候，我认为毋庸置疑，女人在这件事情的痛一定比男人要多百倍。你认为这件事情扔了婴儿，扔了婴儿床，扔了你们之间的那些东西，他就能眼不见心净，我觉得未免简单粗暴。而这一切，子枫，我说句不好听的，你只是为了母亲而已。因为你认为他的情绪让你妈受委屈了，你并没有觉得这件事情对他的伤害有多大。反之，玲玲刚才说了一句话，玲玲说那是我们组装那个婴儿床组装到凌晨一点呀，这句话什么意思啊？我对那个孩子的期待，我们这个小家的期待，我们对于未来生活的幸福的期待，在那一瞬间全部崩塌了。而且那是他们夫妻俩一起来做的。对，怎么丈夫就变了？是的，所以我刚才其实郑律师说了一句话我特别认同，你也许有爱，但你们并没有那么爱。对于你们来讲，那个孩子可能对于你来说就是个孩子，没有了可以再要，但是对于他来说，他可能爱你爱到真的刻在骨子里，那么你们的孩子于他而言，那真的叫爱情的结晶，他的宝贝，所以依然不一样。那同时在那个时候他的身边只有你，他希望你能够呵护他照顾他。那我想请问一下子枫，你在失去孩子的那段时间里谁来安慰你呢？我冒昧地问一句，你的那个关系很好的同事有安慰过你吗？他不知道这件事。他不知道？他不知道这件事。他不知道这件事儿。那子枫，我只能说你真厉害哦，孩子不在了，你依然能够大刀阔斧往前冲，工作丝毫不受影响。关系那么好的一个同事，天天跟你加班到十一二点的一个同事，他竟然不知道你的变化。子枫，如果说的是实话的话，我倒真的觉得玲玲你可以考虑一下啊。今天上来其实你一直在说那个丽丽的事情，但如果你的这个孩子没有了，你们俩这个孩子没有了，他并没有去寻求那个丽丽的情感上的援助和疏导。如果你老公说的是正确的，他并不知道，丽丽不知道，这其实更能够佐证一件事情，也许你的老公对于那个丽丽真的他俩没啥哈，没什么，这只是我的一个猜测和建议。我也希望这种想法你自己好好揣摩一下，对于未来你们两个人的关系，甚至这三个人的关系，有一个更加深刻的理解。也许此时此刻我再问到子枫，子枫还会觉得我所做的没错，因为我是这个家里的男人，我应该最早的走出来。但是就像刚才三位老师所说的，我们都十分理解一个失去了孩子的一个母亲内心当中的这种纠结，她是需要时间，也是需要最爱的人来呵护的。很明显，子枫过于坚强了。你只做了第一步言语，但第二步的行动你什么都没有做。一和二就这么简单。但是我真的特别想给两位、三位啊，和电视和屏幕前的各位，来把这个话题再深入来探讨一下。它真的是一和二的关系吗？别看就从一到二可能就一步，但真的很难。就像男人和女人总说一个来自于火星，一个来自于金星。当男人说这根本就不是一，我都做到120%了，可在女人心里，你120%，0.1%吧。我们的标准不同，想法不同。子枫一定会觉得我做的已经很多了，但是在段老师、在文慧、在婆婆、在玲玲看来，你做的还是很远。怎么办？难道这两个人一开始就是这样的吗？不是。我想问到子枫，你们在一起多长时间了？五年了。五年了。子枫，刚才我要没听错的话，应该你们是大学同学。是的。怎么认识的？谁追的谁呀？还记得吗？当然记得。当时大二的时候，他在我隔壁班，当时第一眼看他就是很单纯很可爱，就是眼睛没有光的那种女孩。所以我就开始追她。你很帅的呀，你不缺女孩子的呀。但是人生中就有那种感觉，就爱情中不需要太多的言语，就是我看上你第一眼，我觉得就是你了，就那种感觉，一见钟情。一见钟情，对。所以说
到后来我跟他谈这么久，中间我也没有出现过任何情况，一直到结婚到现在我都很爱他。哎，大学里面恋爱经常分分合合呀，难免会有磕磕碰碰。你们没有分分合合过？当然会有，但是也会有，每次都是我向他复合，向他认错。我觉得这没什么，我觉得身为一个男人的话，这些都是应该做的。嗯，因为我想把这段感情给维持下去，所以一直到结婚到现在。一个帅帅的男生主动追求了女孩，当然玲玲也很漂亮，个子也很高，落落大方，两个人在走在校园里面一定是个非常亮丽的一个风景线，招到很多人的羡慕。有过分分合合，但是按照子枫所说，他当时包容了很多，一点都不像之前我们所聊的这么多事情里面揣着明白装糊涂的这样的一个丈夫。子枫，就是半年前的这个变化让你改变了吗？可能我自己没有察觉到，但是当时我只想用工作麻痹自己，因为我觉得作为一个男人要承担的东西太多了，我不能说因为这一件事儿导致我们整个两个家庭停滞不前。玲玲还当时你们在一起大学里面的三年时光记得是不是像刚才子枫所说的，她在那个时候真的是把你捧在手心里面，像小公主一样呵护着你。对，我们前面特别不理解子枫，此时此刻我们明白是因为半年前的这场变故，这场变故让这家里面所有人都有了一个心结，并且似乎突然忘记如何沟通和不愿意去积极地走到对方的心里，都变了，怎么办呢？妈妈想挽回。对，我是希望他们能好好过日子。琳琳想挽回吗？我不知道。不知道。子枫想挽回吗？想能把这件事过去说开了，可以。说开了。事儿能不能说开？事儿原本就不用说。事情发生了，就是发生了。说有用吗？那一个灾害产生了，我们真正糟糕的问题是在灾害本身还是次生灾害？灾害本身是可控的、已知的定量，对吧？我就算腿扎断就扎断，赔了200万，200万。次生灾害是什么？埋怨、芥蒂、推责任。彼此要的东西，我要的你没给我，你要的我没给你，我想往左你想往右，沟通不下来，这就是次生灾害，越次生越严重。能不能次生出来？能次生出来丽丽呢？那不想跟你聊，肯定有人愿意，他想聊，你不能跟他聊，有人愿意跟他聊，他就有这种人。我没有说丽丽跟他一定有什么关系，但是就会有丽丽，还有王丽丽、李丽丽，这都是这件事情的次生灾害。那么我们怎么面对次生灾害是咱们三位都要考虑的一件事。我们聊灾害本身毫无意义，聊灾害本身的伤痛毫无意义。第二件事，我们人是往前走的，5年了，你们现在，我就问你，琳琳，你多久没上班了？就是从怀孕到现在吧。快一年了吧？差不多。对啊。脱节了、还和过去一样吗？对吧，就是两个人的位置发生了变化，每个人的位置发生变化正常不正常？太正常了。我们双夫妻双方能不能同步掉，那个是物理上来讲有这样的理论可能性，对不对？理论上有一条直线，对吧？理论上速度一致，理论上它是静止的，那个叫理论，不可能实现在现实当中。两个人的平衡可不可以实现？不可能实现，永远是这两年你走得快，那3个月我走得快，对不对？我们两个人都结婚的时候一样，那过两天我挣了大钱了，咱俩位置不一样了。过两天我腿摔折了，咱俩位置又不一样了。再过几年我升了官了，又不一样了，对不对？
它永远是在变化的。那面对这种变化，我们需要的是什么？还是我刚才说的，不是揪着那个变化前如何，而是说我们怎么应对这个变化。你们都缺乏这种应对机制。刚才讲到了什么？刚才讲得很感动，王默问到讲得很感动，说什么？这个把女孩子捧在手心上，像小公主一样，对不对？很幸福吧？我告诉你啊，我今天当着这个上对所有的观众来讲，任何一个女生，你自己觉得被这个男生捧到了手心，当成小公主，你俩呀，这个祸根已经深深的埋下了。为什么？谁也不会把谁当成小公主一样一直捧到手心儿，那是个病人。你那个小公主是个病人，你得被捧着。那个人是也一直不是个保姆，他要一直这样伺候着，没有这样的人，这不平衡，这就不对。何况他还长那么帅，就算长得不帅，两口子也不能这样。所以任何一个人要觉得，哎呀，我被宠的真是好幸福啊！你们俩这个危机啊已经埋下了，早晚要出事儿。你要是没有当初的那种快乐，那种享受，后来不会有这样的失落，对不对？我们翻回头来说这个绕不开的事儿，孩子到今天怎么办？我不扯空的，孩子没了就过不过得下去？多少夫妻孩子没了就过不下去？咱们不要讲，你们孩子都在啊，我孩子也在，你也在啊，我们不要这样讲这种话好不好？站着说话不腰疼啊，我们不知道那个痛啊，对不对？我也不知道他们对这个孩子寄予了多大的期望。好在你们还年轻，也许还有机会，对不对？但是并不能代表这个痛是没有的，这个痛就在这儿。但是面对于次生灾害，我表明一个态度，次生灾害的态度，我认为作为当事人本身而言，那一秒钟就终止它。2008年的时候已经过了14年了，王蒙那个时候知道，我们那个时候认识的，我当时在汶川，我待了半年时间，我跟很多孩子做那些失孤的孩子做心理辅导。我有一位同行，我们俩争吵了很久，他当时让那些孩子们坐在一起围着一个蜡烛啊，去追忆自己的家庭，追忆父母，寄托哀思。我当时恨得牙根痒痒，你追忆什么？你就想起来爸爸妈妈都在，多美多甜美，现在就多孤苦，对不对？你想那个干什么呢？我带着孩子们做游戏玩，就去玩，讲笑话，开联欢会，唱歌，玩玩完之后，这个孩子到了晚上躺到床上会不会哭？会哭，但起码白天的时候笑了，笑得多了哭就忘了，时间是最好的良药，多笑，笑得多了就能忘，立刻忘，立刻笑，立刻笑起来就不一样。你看现在脸还怼着呢，今天就没笑过，立刻笑，笑得多了就能好。笑是治疗哭最好的办法，哭不是治疗哭最好的办法，哭治疗不了伤痛，哭只能加重伤痛。我们作为身边的爱他的人，不要陪着他哭。所以这个人很理性，做的是对的，但是有一条你做不够完善的是，你没带着他一起往前跑，你自个儿往前跑了，跑是对的，就是应该忘了。他疼不疼？我们不用，他牙很硬，他没说疼哦，我们知道，我们猜得到，但是这样对不对？别讲什么良心吧，你这个人没良心什么，好像我就天天哭就有良心了一样。走出来是最好的，笑起来是对家庭最大的责任。他能笑起来，他老婆就能笑，女儿笑起来，妈妈就能笑，对不对？以后孙子也能笑。我们笑是最好的礼物，对于我们亲人最好的馈赠。我干嘛在那儿凄凄惨惨啊？你是对的，但是没有带上他，这是你做的不够的地方，这是丈夫的失职。要带上他一起笑，一起往外跑，跑起来就忘了哭了。面对这个事情，我这是我的建议。第二个事情，你们之间的差距，这是我要跟琳琳讲的。赶上半年了，该上班了，不上班距离越来越远了。男人到了30岁，27、28岁，越来事业越好，蒸蒸日上。我跟你说明白哦，丽丽还在，王丽丽、李丽丽以后还会有，你阻止不了丽丽的存在，你也阻止不了她身边有丽丽，你也阻止不了有个丽丽会喜欢她。但是我们能做的是什么呢？我们能做的是提升自己的魅力值，让她对那个丽丽没兴趣，这是我们要做的。
要赶紧微笑奔跑起来。但同样，子枫，我告诉你，之前这些事情妈妈上来聊了很多，王蒙讲了很多，三位老师也讲了很多，之前那些事情我那是个罗生门，我根本无意去追，有没有坐实不坐实，捉到了没有，没记忆。所以这个带一刀切过去好了，既然我们不知道，不知道最好过了。但是你得明白一点，无论如何他是伤痛的，无论如何他是脆弱的。他为什么脆弱？他该不该脆弱？他不该脆弱。可是他的脆弱是你惯的，你把他捧在手心当小公主什么意思呢？你不用长腿，我抱着你，你不用干，我护着你，我爱你，这个事儿你别，那是你惯的，你怨谁啊？所以他的脆弱，尤其是在你们结婚纪念日的时候，那个时候有了这样的情况，这个人对你怎么样，你们工作当中这个避免不了，但是这个人发这个朋友圈就会刺激到他，你总知道吧？你能预判到吧？子枫，再往后怎么做，能不能制止掉，能不能不给他这个机会，能不能不默许他有这样的权利去发这样的朋友圈，能不能甚至就不要照这样的合影，懂吗？能不能做到？可以，字字能说到心坎里啊，未来就是需要去改变了。我先问到玲玲，确实休息了一年时间了，愿意重新捡起你的专业，走向你的熟悉的职场，啊，也为未来你们三口之家来铺平道路，也为未来你跟你的丈夫能够一直携手共同进步，来共同努力，可以很快的走出来吗？坚强起来。可以。好，子枫，我给你一个小小的请求，今天从你到台上给我们在场的几位嘉宾老师的感觉，就是你始终是一个像海王一样的人，爱谁谁，他喜欢我不关我的事儿啊，我不主动，反正不是不怨我，那你自己作，我都已经做到仁至义尽了，还非要去撂那三个字干嘛？这种状态你也需要去得改，就如同刚才崔老师所说，两个人得共同往前进步。所以接下来我希望对于丽丽的事情，对于孩子的事情，对于未来这三个方面，你需要向自己的妻子好好的说一段心里话。这些话你知道，你有，你不用组织，只是你以前不想去说，你不屑去说，你想让他自己明白。但是有的时候你真的需要引领他，谁叫你是这个家里的顶梁柱。今天妈妈来到现场了，感谢妈妈，我再次感谢妈妈让自己的两个孩子来到了一拍即合，谢谢您的信任。您有什么想对两个孩子说的？之前吧，你们确实是在这个半年之前你们俩的感情还是挺好的。我觉得你也疼我这闺女哈，这刚才这些老师们也都给你们的建议，我希望啊你们还是能相互扶持一直到老，这是我希望你们能好好过下去啊。可怜天下父母心呐。我建议啊，李女士啊，到下面安静的等着，别给孩子增加压力。好，行吧。好，谢谢主持人。没有，谢谢您。谢谢各位老师。哎，稍微休息一下，时间要交给子枫了。此时此刻，忘记我们的存在，在你面前只有你对面的爱人。你们从大学二年级的时候开始，在隔壁班的那个女孩，你轻轻的一瞥，四目相对，你认定她就是你最爱的那个人。这个最爱度过了2000多天的岁月。这个爱度过了将近2000天的岁月，到现在我们经历了太多太多，但是我希望你初心不改。有什么话对他说，带着他一起向前走。玲玲，5年前我追你到现在，我感受人啊人啊人啊
带你过好我们每一天，每一个生活。应该很久没有对于自己的爱人说过这样的话了。我想这样的话，如果在半年前，在某一个特定的场合讲出来，在他们身边有那个空着的婴儿床，在床上有那些他们一针一线缝制的小被褥，也许心结在那一刻就能够很快的化解和打开。可是没有如果，但是现在也不晚。当然这是我觉得我说的，晚不晚呢？两位，在你们右手边有个红色的按钮，如果你们觉得可以和对面的他一起努力向前，继续携手幸福到永久，当我倒数完五个数，拍下右边的按钮。如果你们觉得不行，五个数之后起身离开。两种选择，五秒钟时间考虑，两种生活态度。两位请转身。五、四、三、二、一，请选择。琳琳，你的选择是？走吧，回家吧。回去吧，回去吧，没事。都说鸡毛蒜皮无小事啊，夫妻之间永远是有那些鸡毛蒜皮的事情，但是总有一件大事儿噎在两个人的心里面，如鲠在喉。我们今天把它挖出来了，真好。思维怎么看？文慧，觉得在生活当中要有把大灾难看成小事故的智慧，当然也要明白。每个人的身上都有自己一定要承担的责任，然后也希望每一段感情在拿掉那些冲动浪漫之后，双方还可以互相珍惜。好，谢谢郑律师。咱们国家没有感情法，但是有婚姻法，所以啊，刚进入婚姻殿堂的这些年轻人们啊，一定要从这种谈恋爱的过程转化为婚姻的过程，在这个婚姻过程中啊，一定要有责任感，
把责任感建立起来以后，相信这个感情会越来越升华，这个爱情会延续下去。嗯，谢谢周律师。段老师呢？一棵树啊，之所以茂盛，让我们可以为我们遮太阳，然后让我们感受到阴凉，不单单是有那几个主干，有更多的小的枝节，他们都在互相的帮衬着。所以在婚姻当中也是一样的，也许一个人会把生活当中分为一个大的方向在引领，但是同样也不要忽略了那些生活当中的小美好小细节。崔老师，我们不期盼伤痛，但我们不回避伤痛，当伤痛来临，与伤痛同行，这就是我们的人生。幸福生活一拍即合，在感情当中遇到困惑，可以随时拨打屏幕下方热线电话，在这里我们帮您找到幸福。感谢四位，我是王蒙，下期一拍即合，再见。